就在今夜，我要离去。就在今夜，一样笑着，虽然心中难过，但面对你的冷漠，只要轻轻留下一句，我想要你。谢谢大哥，谢谢，谢谢凤姐，谢谢你。就在今夜，有梦想，最希望相随，祝大家美梦成真，愿望实现哈，多加几拜。